是大猫妈妈从夜市撤回来了啊，现在挺晚的了，这小猫睡着了，我就给大家讲讲这个快递驿站的事情啊。从我这些天观察了解的一些事情，我身边的一些事情来讲一下这个快递驿站啊。有很多就是人，包括快递员哈，都觉得人家快递驿站非常挣钱，干了好多年的快递员都想入快递驿站啊，觉得这可能是一个香饽饽。实际上哈，首先给大家泼一盆冷水哈，未来甚至可能是快递员都会失业，因为大家都知道现在到处都是蜂巢是吧？一旦这个成规模上去啊，可能别说快递员，有可能驿站都会消失掉，因为蜂巢它还有揽件功能，慢慢的现在可能是有些地方不是很健全，但是慢慢的它会健全起来，这是未来一个趋势。去人工化是各行各业都在追逐的一件事情啊，包括快递行业、外卖行业都一样的。也就是说，现在就是底层的，就是这种简单的不动脑子的劳动，可能慢慢都没了。包括服务员以后可能都是机器人在服务。这是先泼了个冷水哈。但是暂时呢，这个外卖行业、快递行业就是很缺人的，每天都在招人。每天都在招人的原因，一方面是缺人量大啊，再一方面就是肯定是不是好活啊。你什么时候见过那个很好的工作，天天招人的是吧？好活从来都不用外招，都已经塞满了。这个不好的工作才需要天天招人。这两天呢，我去发快递，就有天天在我这接快递的人问我，他想跳槽干快递的事儿哈，我还没回答他，因为这两天有点忙，我会慢慢给他讲解一下啊，就当是个朋友嘛。咱这次就说快递驿站啊，我讲几个故事。第一个故事呢，就是我派发的片区的一个天猫小店，这个店铺呢房租是5.5万，前身呢就是一个快递驿站。我也不知道那个人是不是被骗子了，说是加盟费是2万块钱，然后押金1万块钱，一共3万块钱做了那个快递驿站。然后今天呢，那个老板跟我说原来那个人单量挺大的，说这个小区加上2条街，说一天100来个件儿。我听了以后啊，那个心里啊拔凉的，我就跟他讲，我说你千万别动这个歪心思啊。我说你知道他们家都是正常的驿站一天量多少吧？就得500往上，500-600、600-700、700-800，好一点的可能就上千了啊。我说不行，我说他这点单量根本就饿死他，就别说，我没好意思说，别说还有5.5万的房租，没房租都能饿死他，是吧？也就是老头老太太跟家里躺着，不用让他出门去送，然后就是挣5毛是5毛的那个可能还行。第二个故事呢，就是昨天我遇到的一个圆通的一个片区的一个人哈，他看我就是发了急兔嘛，我说你怎么样啊？他说他是包的驿站，跟他姐俩，我说有多少一天要送多少？他说一天送个500多个吧。我说那还行啊，因为他们驿站他可能是自己去捡件，能挣得多一点，不是5毛钱，不是3毛钱啊，可能就是8毛9毛这样子。他说其实送出去这一片里面就是代收点也多，然后也要给人家代收点的钱，然后最后落到自己口袋里能剩300就不错了，但是累得要死要活的。我说也行啊，他说那不是一个人干的，是我跟我姐俩合伙嘛。他说忙的时候都2个人都要出去送，正常时候就是说这个驿站不是一个人能干的，是家里要有一个人守摊，外面要有一个人派送，是吧？所以说不是那么容易的。我算了一下，他一天能接个几十个，这个揽几十个件儿，这几十个是从10几个到100个以内啊。但是算算，挣钱是挣钱，但是挣的是辛苦钱，因为2个人分嘛。这是第二个故事。第三个故事呢，就是我孩子的培训老师的他这个家里亲戚最近包了一个快递驿站，我们今天晚上摆夜市的时候还碰到他了，他看我坐的那个车子，问我怎么做的啊？他说现在是不是违法？我说是应该是违法的。他说要买一个现成的哈，那个也可以买一个现成的快递车子是比较保险的啊。但是我建议他烧油，因为这个电呢到冬天就不行了。然后就聊起了这个驿站啊，他的驿站他现在目前是一天可能700-800个吧，但是是3个人在干，就是女孩子在家里看店，然后2个老爷们在外面跑。
他这个驿站吧，就是说这个单量也不是说不行，但是他前期交了转让费了，大家注意这个转让费和这个加盟费这些事情啊，因为现在这个快递行业往哪方面走都不知道，所有的不光是快递啊，所有的行业餐饮呢，那些加盟费都是真金白银掏出去的，但是他后期能够给你撑几年不一定，他是不是每年都收也不一定，有的家就是每年都收的啊。所以说，辛苦钱，你就是一个平台的一个跑腿的挣的辛苦钱。今天我们说这个事儿的时候，我说反正已经上了贼船了啊，想去把这个烫手山芋扔出去也不容易。我说既然是已经到今天这个地步了，我说你就想办法把你们家的顾客的微信留到手里搞团购吧。就是说想办法去发力一点，在别的地方挣钱哈。要不没办法，我说这快递一个送一个挣几毛，说实话这个不一定能行啊，因为万一小区上了大片的快递柜以后，你可能你的加盟费啊、人工啊这些年的青春呐、都进去了，我是这么认为的。但是呢，一旦到今天这种情况下，你至少手里还有客户，就像我是极力的想去把我们这边的这个快递件揽一揽哈，弄一弄。其实我想要的是客户的数据，而不是这5毛钱。当然能挣点小钱儿，能稳定一下这个店面这个营业额也是不错的啊。就是说，我发的这些片区里也有过得挺滋润的，比如说那个正大那个怡景这个小区里的那个大叔啊，他一年大概收入是4万来块钱，他退休大爷嘛，他一天的快件量他是100到200。然后一个呢，他是5毛，而且没有任何责任，丢了什么破了都与他没关系，他只负责代放一下。他这种哈就不属于驿站，但是他这种过得挺滋润的，但是能干几年谁也不知道，人家这个年龄就是挣1毛是1毛，他自己家的车库改的这个小超市嘛，这种也挺好。其实如果说能够我那个店如果能去做这么一个代放点啊，少给点钱啊，就没什么责任呢，我肯定是优先是考虑这个，不会去考虑驿站，因为驿站的事儿真的太多了，很复杂，各种的要求特别多。反正就这么个情况啊。你说这个做快递这个东西不挣钱吧？人家有挣钱的，比如说一些大学城啊什么的啊，一些好的位置的，干得早的，一些做快递的人可能是挣钱，但是呢，整体来说就是不太乐观。大家可以到街上去看看，很多就是快递驿站都已经崩溃了。就不点名说哪家公司的，每个地区都不一样啊。我们电商发货的时候就会知道，哎，哪一个快递点就是消失了，就不系统就是这个系统异常了，就是老板跑路了，就实在撑不住了，跑路了，就是他的押金已经不够扣款了，他只能耍赖了，就是这种事儿是爆雷了嘛，经常发生的，就这么个情况。我觉得这2年吧，投资什么的都不容易，尽量少投资吧。如果说你能去做一个代放点儿哈，或者是干嘛的，就是先那么干着，别轻易去投资。投资一个驿站，这个那这个那个这个的就不少钱呢。好了，拜拜。最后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揽件的事儿，大家都知道去送件不挣钱，一个件就挣几毛钱啊。很多就是人都觉得，哎呀，欺负人家快递员，其实你就给人家几毛钱，你真用不着那么装逼哈。就是再说一下这个揽件的事儿哈，揽件其实现在已经开始内卷化了，就是说打价格战了。我们海边有一个代收点啊，那个是个保安呐，他是一个旅游景区嘛。他有一天他没事儿啊，他数了一下，说12家快递公司在他那儿送件儿，也就说这么多快递公司，那就是快递员也是无数，一片一片的啊，就是说，每家都要揽件儿。你说这一个区域内，大电商已经被这个各个快递这个地区仓。片区经理拉走了，那你只能去揽散户，那你人员能力得多强啊，你才能揽到件儿。所以说，大多数人是揽不着多少件儿的，一天揽个几十个都很好。再说你揽多了你也干不了啊。我妈同学她一天揽个70来个都累的老头累的都不行了。这就是一个真实的情况，不是像你想的我一天揽几百个啊。
你就是说越大的电商，它的你可能会遇到小电商，但是越是电商这样的哈，它越难斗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觉得他单量大，他就要跟你谈价格。你像我一开始我不谈价格，我换了多少个快递了，你们也知道啊，就是一步步的去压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快递费确实是很贵。这是揽件儿情况下，还有一个就是人家肯定入行早的，人家就把这个地区就已经就是占着了，占着了以后他能还好做一点。你像你入行晚的肯定要吃亏，这是一方面啊。再就是说还有一点就是什么哈，你如果说你接手了别人的一个快递驿站，要转让费要什么的啊，但是我建议你哈，我建议你慎重，因为好生意很少有转让的，什么他老婆怀孕了，他腿瘸了，这都不是理由。你要知道哈，就是做很挣钱的生意都不用对外转让，自己家亲戚那虎视眈眈的狼眼这些年早瞄上了，他前脚套到地方，二脚自己家亲戚就塞上去了。再就是你怕不怕他给你一个空店呢？现在转店并不是说去转一个门市房啊，现在门市房狗屁都不是，客户在他手里你就完了，知不知道？就怕是狼走了，但是狼崽子还在那等着呢。也就是说这个驿站给你了，但是这周围就发件的，就来需要揽件的客户还在他手里，他只是把这个甩锅给你，他赚一笔转让费走了，但是他照样在家里私自干了都是可以的。就包括我现在我不是驿站，我啥都不是啊，但是我可以去找我师傅，然后把我后台改成一个可以私自打单的那种，好像是可以给别人发货的。就是不需要做驿站，你说咋办呢？如果客户在我手里，我哪天我发神经了，我吃不上饭了，来搅一搅，把这个地方搅一搅，我不否认我会走到那一天啊。我的观点就是说，内卷就是什么？内卷是我吃不饱饭了，我就得想办法去抢别人的，与道德没关系啊，与武德没关系，就那么回事儿。我现在保持沉默是什么？因为你降价啊，你就是说你等于就是杀敌1万自损8000，没多大意思，你搅得跟个搅屎棍子的。但是，一旦你撑不下去那天，你什么极端的事情都得干出来，明白了吧？好了，拜拜。